接下来我们继续来看民国103年这个指考的第9题。他说呢，有个细长的磁铁棒，系在棉线的下端，形成一个单摆。在这个摆线的正下方放一个环形导线，如图3所示。那箭头所示的方向呢，表示导线上电流的正方向。来，同学，那我们先简单的看一下这个图。现在呢，这个棒形磁铁用的绳子把它吊起来，就像单摆一样再来回摆动。他要考你说，在这个线圈上产生感应电流的方向到底向哪里？这个电流的正方向如图上所标的，那简单说就是我们常讲的叫右手定则。逆时针转的话呢，它是正顺时针转呢，它是负的这我们是根据怎么样？根据这个右手系的世界呢来定义的他说呢，在 t 等于0的时候，单摆呢由图3的位置从静止释放来回摆动。这个单摆摆动可视为周期运动，那周期呢叫做 t。下列何者呢最可能表示该导线上电流 I 呢跟时间 t 在单摆摆动一个周期里面这个关系图。所以这里面呢总共有怎么样？总共5个选项一个叫做 A， 一个叫做 B， 一个叫 C， 一个叫 D， 一个叫做 E。好，到底哪一个图呢是正确的呢？来，同学，这时候就要发挥各位的想象力那我们说磁力线呢由 N 极发出，在外部的话绕一圈回到 S， 内部的话是 S 到 N。那事实上呢，这个单摆摆动一个周期的话，事实上它要经历4个阶段。好，那老师呢配合一个这个小小的道具呢，我们来示范一下。来，各位，我们这样看假设现在这个磁铁棒呢，我们这样看，磁力线是这样放出，对不对？所以你看，摆过来，摆过去，摆动一个周期，事实上要经历4个动作。那4个动作，你看一开始现在是没有磁力线，对不对？好，那你现在磁力线有 N 极发出吗？对不对？所以从没有磁力线到磁力线变多，那再从磁力线变多到磁力线变少，再从没有磁力线到怎么样？到磁力线变多。好，再从磁力线多呢，到怎么样？到磁力线怎么样？磁力线少。所以基本上磁力线是由少到多到少到多到少4个阶段。来，所以同学呢，我们简单怎么样？简单来判断一下好，基本上呢，我们这里有4个阶段，磁力线由少变多再从多变少，再从少变多，多变少4个阶段。那你告诉我这个电流到底怎么比呢？好，第一个阶段，如果你从怎么样？从没有磁力线到有磁力线，磁力线往下变多了，收成这个方向的电流去抵抗它，所以一开始的电流是正。OK 吗？你从没有磁力线到有磁力线，你要产生一个这样子方向的这个电流，这样方向的磁力线去抵抗它。来，各位，这是第一个阶段。好，第一个阶段呢，就是由少变多再来从怎么多变少。你多变少怎么办呢？好，多变少，那我就要怎么样？我就要产生这个方向的电流去怎么样？去补充它。所以在第2个阶段的话呢，它就要造成一个所谓顺时针方向的电流第一个阶段逆时针方向的电流抵抗它。好，第2个方向呢，顺时针方向电流去补充它。好，接下来呢就要看第3个阶段。第3个阶段就是怎么样？它要摆回去了。那摆回去，我们刚刚讲它现在等于没有磁力线到又有磁力线又有磁力线的话，那我就要产生这个方向的电流，这个方向的磁力线呢去抵抗它。所以第3个阶段又是逆时针逆时针。好最后呢第4个阶段你是从怎么样呢？从这个磁力线多一直到怎么到离开，所以你现在变少，我就要去补充它补充它的话，电流这样有磁力线往下。来，所以各位，这个呢要稍微怎么样？稍微这个思考一下，它总共经过怎么样？总共经过4个阶段那这个电流的感应电流的方向呢，分别是逆时针、顺时针、逆时针、顺时针，所以就正负正负。那正负的话，那我们就要看在原来的这个5个图里面，对不对？哪一个是正负呢？刚好是E选项，就是正负。大小我们当然是不用特别去管它，只要考大家怎么考大家这个方向而已所以在这5个选项里面呢，其实只有怎么样？只有最后一个叫做正负。那 CDE 基本上都是4个周期这个一个周期里面有4个阶段，但是只有E选项呢是正确的所以我想这个题目呢没有考大家复杂的这个计算，纯粹只是考大家怎么考大家冷磁定律方向的这一定会比。老师上课的时候告诉你，这个不会比方向的话，分数可能就怎么样？可能就少1半以上了好，所以呢，我想这个是一个基本的冷磁定律问题，提供给大家参考一下。